嗨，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可测风云江小白老师。今天呢，跟着家父姜老先生，清朝国师江任群公九世玄孙姜生子一起在这里巡山玩水找风景边走边找到了我们姜公姜老先生早年的一个作品这个呢就叫做九丘落湖九丘落湖这是其中的一条丘其中的一条泥鳅朋友们可以看，顺着我这个指鼠标往那里指这就是活灵活现的一颗泥鳅下来了泥鳅的嘴巴看到没有？这个地方一个泥鳅的嘴巴。然后这种九丘落湖呢这落到这个湖里，我们点穴按照我们的正统的正宗嫡传的杨公康瑜一脉相承，承袭到我们姜公康瑜姜任群公、姜基湖公按照这个理法下来的呢，我们点穴呢。那个泥鳅呢，我们要点眼睛穴泥鳅的话点眼睛穴，不能点嘴巴不能点嘴巴这就是很明显的一个实证了点的是眼睛穴同志们顺着我这个方向就可以看到那一块地非常的漂亮。那刚好就是一个泥鳅的那个眼睛上这只眼睛非常的漂亮。然后它后面的那个主山呢后面的来把摄像头往后面移，后面的主山看到没有？这个后面的主山非常的漂亮从我们的传统康瑜学的角度来讲，这叫做鬼山或者乐山后面的这个后靠山就是这个横龙结穴这个算是一种横龙结穴。横龙结穴的上面的后面的一个后靠非常漂亮，对吧？后面的非常尊龙。它第一节血心虽然不浓虽然不浓不凸显不浓，但是它后面的后靠非常的实在，对吧？非常的实在，是这样的。这后面那个鬼山非常的这个乐山非常高非常尊崇然后整一丘这个九条泥鳅嘛其中一条最大的泥鳅这么下来以后，来到这里喝水来到这里喝水，这叫九丘落湖到这里以后点的是眼睛穴各位朋友们，给大家分享的是这块地这块地是姜老爷子姜老先生早些年的一个作品，现在也是一个有实证的作品了也是一个有实证的作品了。丁财贵禄寿三房子孙三房子孙下来，丁财贵禄寿各方面都很合宜，都非常得宜它整个堂局的非常漂亮这是这个九丘落湖的内明堂它的内明堂。来，我们摄像头慢慢的往外移，来，慢慢的转弯往外移往后退，你人往后退往后退，慢慢的小心点往这里来。还有这里就是它的外明堂了它内外两个大池塘大水库。外面又是更大的一个水库同志们看到没有？非常的漂亮这个泥鳅穴呢这个泥鳅穴一定要有水一定要有水，而且水量越大越好。在我们中华传统文化的角度来讲呢尤其是在康瑜学文化来讲呢，水主财，对吧？这是众所周知的一个常识了，水主财所以说在这样的穴位呢，一定要有水水量越多，水面越宽越好越显眼越好，而且这个水一定要有黄醋。看到没有？好，慢慢的摄像头往这里移，这是这个九丘落湖的这个青龙方这是九丘落湖的青龙方。青龙方的山势包绕的非常漂亮是一脉相承的，一脉同源，从主山发脉以后，慢慢摄像头往这里移往这里移往这里移，你看这是好几只泥鳅看到没有？一条，这整个青龙方都是泥鳅，看到没有？9个泥鳅，总的有9条泥鳅然后慢慢的我们回到白虎方白虎方，来到白虎方也是一样，从这个少主山这里发脉了以后，从这个后面的这个鬼山这个乐山发脉了以后慢慢的从这个主山发脉了以后，来慢慢来往这里绕，你看到没有？这里也抽脉白虎方这里也抽脉，也出了几条泥鳅全部的泥鳅汇聚到这个大水池里面全部的泥鳅，你看左青龙右白虎，左右两边都是泥鳅，这个泥鳅正在最中间正在最中间两边黄醋，然后那个前面的这个龙虎排牙，对吧？龙虎排牙，然后前面的那个水库最远处的那个地方的那个水口位又关锁的非常好关锁的非常团簇的非常紧团簇的非常紧。我们说入山观水口登穴看明堂，这个《血心赋》里面说的就在这个地方呢显示的非常清楚显示的非常清楚入山观水口，登穴看明堂这水口箍的非常好左右龙虎排牙一重一重的出去以后，团簇的非常紧同志们，就在这个
树干的出去外面，你几乎感觉不出它的水口在哪里，对吧？几乎感觉不出这个水口到底在哪个地方啊。所以说这个水口位啊，这就是最好的、最贵的康鱼了啊。水口位就是最好的地方了啊。这水口团处，你都不知道它是哪个地方的，不知道它是哪个地方的出口的，这种的风水位是最好的啊。往后退，你摄像头不要动来动去，对，往后退啊 ，OK， 对，不要动来动去啊，专注着我啊，看着我啊。这种的康鱼风水格局呢啊，这种的康鱼格局呢是最好的啊，这种康鱼格局啊，是最上层的一个康鱼格局啊。现在往这里来，不要乱指啊。刚刚你就拍一个摄像头的摇来摇去的，你要以我为中心，不要乱拍啊，是这个意思。你会短了我的思绪，你那移来移去的话啊，然后往这里移了以后回来，我们最后啊，同志们哦，我们最后还是回来看就是这条泥鳅，这条泥鳅跟其他的泥鳅不一样啊，看我以我为中心啊，看着我，这条泥鳅是非常的漂亮啊，非常漂亮。它怎么个漂亮法呢啊？在我们传统其他的俗诗里面来讲呢，会觉得说这个血法的话。是要正龙正脉来，对吧？要正龙正脉来会比较好啊。但事实上并非如此，这叫做巧血怪血啊。往往是这样的龙脉才漂亮啊。为什么呢？这个龙脉活灵活现，有辗转有起伏，对吧？有扭弯，对不对？这样的它的龙脉不会生硬啊，脉不会来得很硬啊，是这个意思。然后它这样的，它到头一节的时候，它是拐弯的啊，它不是正血而结，有点横龙截穴的意思。同志们。慢慢仔细的一看，从这个嘴啊，就慢慢的往这么一个弧形啊，这么往上一走，确实是不是像一条带鱼啊？活灵活现的像条泥鳅，或者说带鱼，对吧？这就是九丘落虎啊。点穴呢，不是点在嘴上啊，不是正龙正脉的点在嘴上，而是点在这个眼睛穴啊。这个卦地呢，很充分的显示了我们这个中华传统的康鱼文化的这山水人文精神啊，这是山水人文的这种美学思考啊，以及我们江公的这个悬空的这个技法在里面。好吧，各位朋友们，今天暂时这个视频呢，我们就分享到这里。欢迎关于这卦地以及整个刚才我说的这个咸鸾以及理气的这个数据啊，这些知识啊，有问题的朋友们，欢迎大家来跟我交流和分享，在我的评论区留言啊。好的，各位朋友们，再见。